Hello，大家好，我是 Aqua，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自动上字幕的程式。那之前呢也有介绍过一些自动上字幕的程式，那为什么今天又做一个新的呢？是因为最近呢这个 OpenAI，反正就是一个很厉害的 AI 的公司，它新推出了一个开源的程式叫做 Whisper，大家可以看到更新的日期就是5天之前才新推出的。那总之我测试一下，就是结果是比之前我所用的那些软体，认识的精确度都比较高，所以今天呢，我就把这个程式的使用方法分享给大家，这样子。好，那就废话不多说，马上开始。那这边是我的程式码的部分，之后呢，这个链接会贴在那个影片介绍栏的地方，大家可以去那边直接使用。好，那这边就教大家怎么样使用这个软体。好，首先呢，我们要安装这个软体。那这个一切都是在网路上，就是每一次你打开都要重新安装一次，因为它是在浏览器里面执行的。对，那不会跟你本机的电脑有任何关系。好，那我们就首先就直接来执行。那大家可以看到说，左边这里有一个就是类似播放的按钮，那你就把它按下去就可以。那这边的话有一些警告，因为这个是就是别人写的，那这边的话就按继续执行，OK。好，那执行之后它会开始安装这个东西，那就是它需要等待一会儿。那这边的话就稍等它一下。好，那它开始转的时候就代表它开始安装了。那这个安装呢，通常会。就是只需要几十秒就安装完，那再等它一下。好，那大家这边打勾之后，就代表它安装完成。那我们就可以继续移到下一个这个程式码这边。好，那我们要为我们的影片上字幕，那我们需要提供它这个影片档案。那这个影片档案呢，你要从自己本机的电脑上传到这个。网站上面才可以。那上传的方式有两种，第一种是，你打开左边这个资料夹的这个图示，那你可以在这边上传档案，你就可以把你自己的那个影片的档案上传上来。那还有一种方式是你把影片呢上传到你自己的 Google Drive，那 Google Drive 的话就可以，在这个程式码里面直接读取里面的档案。那我今天采用的是第二种方法，就是从 Google Drive 读取我的影片。那我这边的话，需要把 Google Drive 跟这个程式做一个连接。那我们一样按这个播放的按钮。好，那这边他会问你要不要允许他存取你的硬碟。那我就按连线，那我就可以选择我的账号，然后移到下面按这个允许这样子。好，那这边也是稍等他一下。好，那这边打勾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稍微再等它一下，它可能没有出来的话，你可以关掉之后再重新打开，那你就会看到这里有一个叫 Drive 的一个资料夹，那你再往下按，就会看到 My Drive，那 My Drive 打开之后就是你Google 云端硬碟里面所有的这个资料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就是正式要开始进行这个。影片转字幕的一个程式的执行。那这边的话呢，我是提供了一个方法，可以直接对于一个资料夹里面所有的影片都同时进行这个影片转字幕这样子。那比如说我这里的例子是有一个叫做 Kohaku 2021，反正就是我之前参加那个红白综艺秀的一个资料夹。那我里面有一个叫做红白 AI 葵的影片。那我这边的话，就在这个 folder 的地方，这个资料夹就指定这个资料夹的名称，然后下面这个 language 我就指定影片的语言，然后它还有一个很好用的功能是可以翻译，就是我原本的影片是中文，那正常它转译出来的那个字幕就会是中文，但它提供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把认识出来的这些文字呢再翻译成英文。那预设的话，我这边是 false，就代表不翻译。那如果你要让语音翻译成英文的话，那你就这边改成 true 这样子。OK，那你只要设定这三个地方就可以了。第一个是包含影片的资料夹，那我是这个。
那第二个是影片的语言，那第三个是要不要翻译。好，那设定完这三个之后，你就可以按这个播放键了。那按下去之后，它会就是开始处理这个翻译，不是翻译，就是语音转文字这样子。那这个的话会就是需要一点时间，就根据你的那个影片长度。那比如说我这边的这个影片呢，它是一个五分钟的影片，像是这样子的。Hello， 大家好，我是 AI 葵，很高兴认识你们。这次谢谢小张电子举办的红白综艺秀节目。对对对，反正这是我之前参加红白的影片。那这个五分钟的影片呢，我记得是大概花了两分钟就可以把它就是语音转文字转完。对，那如果你的影片更长的话，那你可能需要等更久的时间。好，那按完这个执行之后，我这边就不示范了，因为要等一下。那我这边直接给大家示范最终的结果。那最终的结果它会是生成一个叫 subtitles 的一个文件夹，那里面的话就包含了转译出来的这个结果。那转译出来的结果你就可以按右键然后去把它下载，或者是因为它已经跟你的 Google Drive 进行一个连接，所以你可以在这个你的这个云端硬碟里面直接看到这个转译出来的结果。那比如说如果你要上传到 YouTube 的话，那它的字幕的格式是这个 .srt， 那你就可以把这个 .srt 下载下来，下载到你的这个本机里面。那我下载完之后打开看，是结果是这样子。那大家可以看到说就是辨识的这个精确度非常高。对，就是只会有一些小错，还是会有一些就是这个专有名词的翻译错误，比如说这个电子啊它写错了，但基本上都是转译出来的结果都是正确的，然后这个估错了。那对，就是这个的话除了辨识语音之外，那比如说我之后有唱歌，我那时候唱一个告白气球，那它对于那个歌词也是可以辨识的很清楚，即使我是用唱的，然后再加上背景音乐，即使有这些就是对于辨识会有一些影响的要素，那它还是可以很正确的认识出来这个正确的文字。所以我是觉得这个软体还算蛮不错的。好，那最后再来示范一下怎么把这个字幕加到你的影片上面。那比如说我那时候的影片是这一个，那我就可以按这个 details 的地方，然后我就可以在这个字幕的地方呢上传。那比如说我字幕这边，我就可以按加入字幕，那我就可以上传刚才的档案。那这边我就按继续，然后我就可以选择刚才的这个档案。诶，往哪里去了？在这里。对，那我就可以选择刚才这个档案，然后按开启，然后这边的话它就会自动把刚才那个字幕就是贴到这边来。那我这边可以播放一次给大家看。Hello， 大家好，大家可以看这个地方。我是 AI 葵，很高兴认识你们。这次谢谢小张电子举办的红白综艺秀节目，让我有机会把我的表演展现给大家。对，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辨识的那个精确度啊，或者是那个时间方面都是很精确的。那最后就按下这个发布，那就可以发布你带有字幕的影片了。好，那今天的这个教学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最后的话如果你只是要看教学的话，就可以到这边停止了。最后一下我想要对于这个 Whisper 做一些感想的发表。就是这个 OpenAI 大家知道是一个就是美国的对于这个人工智慧的研究就是非常厉害的一家公司啊，它原本是就是在研究那个强化学习。大家对于强化学习可能印象最深刻的是那个 AlphaGo， 但是在 AlphaGo 出来之前，其实是 OpenAI 发展的最厉害。它没有出一个叫做 Baselines 的一个，反正就是 GitHub 的一个专案。那这边就提供了很多强化学习的这个演算法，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精星数量相当的多。现在应该是有什么 Baseline 2了，这个是旧版的。反正就是他们一开始是研究这个强化学习的，那还有一些强化学习的环境，比如说那个 Gym， 这个就是所有学强化学习的玩家一定会玩到的一个东西，这是提供那个强化学习的环境。有没有一个，对，就像这样子一个游戏的环境，然后你去训练一个 AI， 比如说这个是要让它正确的降落到这里这样子。好，
那他后来呢，就是强化学习之外，他开始研发这个 NLP， 就是关于自动语言的辨识这样子的一个任务。那那时候出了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叫做 GPT-3。那 GPT-3 就是一个对于语言方面的任务可以有很高精确度的一个深度学习的模型。比如说它有很多种应用啦，比如说翻译啊，或者是一篇文章，你让它就是生成那个文章的就是摘要，或者是它你给它一个故事的开头，它帮你自动生成接下来的故事等等的，反正就有很多个应用。那但是呢，也从这时候开始，我们刚才说这个 Jim 它是一个就是开源的，你不用花任何钱，只要下载就可以用。但是从这时候开始呢，它就突然变成需要花钱了，就是你要花钱才能使用它的这个 GPT-3 的模型。那接下来最近呢，就是出了一堆很厉害的那个图像生成的模型，比如说这个 DALL-E， 那就是一个你给它一段文字，那它就可以生成你想要的图片，比如说这是一个太空人骑着马在太空中漫步的图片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呢，也是就是要花钱的。对， OpenAI 原本是一个他打的招牌就是一个非盈利组织，就是他不是为了赚钱而开的公司这样子。对，但他就是从一开始的 Jim 之后呢，那个 GPT-3 啊 DALL-E 2这些都变成要收钱的了。那最近呢，总算出了一个 Whisper， 这个东西也是开源的，就是回归初心这样子的感觉。不知道为什么，我感觉这个应该如果要赚钱应该也是蛮赚的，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要开源，但反正就是他们最后就是决定把这个东西开源。那我们也就是怀抱着这个感谢的心来使用啦。好，那今天最后的这个自言自语就到这边告一段落，那就希望大家用得开心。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段落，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